天好短剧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泡面，然后是摩斯汉堡所推出的特别版泡面啊，分别是和风炸鸡口风味，跟这个是海洋珍珠堡风味。个人是对这个口味比较期待一点啦、啊。然后盒子是这样，它的售价是两个100元啊，对吧？我应该没有记错。那就直接撕开里面，哎、欸，它的泡面好特别哦。给大家看一下里面，它打开后是直接让你冲泡的，它并没有说像我们台湾泡面有油包那些的，没有，它就直接让你冲泡，这还蛮妙的。那先加热水，那个热水一冲，那个和风的那个酱油味道好浓郁哦，加上去，让我的不知火舞来帮我压泡面吧，这样子。然后本人是前几天他开始贩售时本人去买的啦，单纯的现在闻到这个味道，感觉非常非常的微妙啊。因为本人对泡面的要求其实并不高啊，可是以接近50块的售价，我必须讲，刚刚那个打开的画面让我觉得有点小小的惊讶，对，惊讶。给大家看美图好了，美图比较适合我。先把水倒掉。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去考虑购买啊，这个现在摩斯应该都还有在贩售。其实发现用录影还不错，录影有一个好处就是要等泡面3分钟的时间，你看录影的时间最准了、啊，还在等，等，出来的3分钟泡面。趁机划个手机，请大家3分钟后再来观看。完全无声的一个影片，下次应该要想办法顺便开箱别的东西，不然等待泡面熟的这个3分钟，说真的还蛮无聊。好，3分钟差不多了，不知火移开，给大家看一下里面。这个是海洋珍珠堡的，里面变成这样子啊，所以它那个。看起来像那个炸物渣的那个，应该是虾子啊。然后这个像鸡块的东西，这是炸鸡的概念啊。那先试吃海洋珍珠堡，然后看一下里面。哎呀，其实它泡面量还蛮足的啊，刚一插下去，整个味道都跑出来了，爽快的。撕开，吃一口，海洋这个有点像我们一般吃的那个
虾子风味的泡面，吃起来面条我觉得是不是我泡太久，三分钟太久嘛？它上面有介绍，对啊，盖子可以盖等三分钟，可是我觉得它的面条我没有等到完足完全三分钟，可是面条吃起来已经有点太烂了。再试吃下一个，这个是和风炸鸡，它面条比较细，跟我们一般吃的台式泡面那种统一肉燥那些不太一样。吃看看它小颗这个，这个，哎，真的吃得到有肉的口感，真的有肉的感觉，虽然感觉不太像肉，像干掉的肉块。这里再吃一个，肉本身因为泡过热汤的关系吧，吃起来有点烂烂的，汤喝看看。汤我觉得没有很好喝，喝看看另外一个的汤。这个是，哎，我现在刚刚喝的是，现在喝的是海洋珍珠。海洋珍珠堡的汤比较好喝啊，这个的汤比较好喝，海洋珍珠堡的汤比较好喝。那至于那个和风炸鸡，说真的，我觉得它汤喝起来没什么味道，我觉得口味略显淡了一点啦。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去考虑购买这个啦，这个是摩斯汉堡期间限定的两款泡面啦，分别是和风炸鸡跟这个是所谓的海洋珍珠堡。那今天影片就介绍。